你刚才打我了？啥呀？胸破了吗？别笑。我做人专业。一边，你怎么造的？爸爸一边开车一边看美女。要么，你怎么造的？爸爸要么在手机上看美女，要么在路上看美女。即使也要，怎么造的？爸爸即使再晚也要抽空看美女。只有才会，你怎么造的？爸爸只有看美女才会开心。不是就是，怎么造的？爸爸不是看着美女笑，就是笑着看美女。哎呦我的妈！喂，老婆，你下高速了吗？下高速了，快到家了是吧？刚把车停好。那就请你掉下头。你有病吧？你让我掉头啊？对，你就是有病，你还病得不轻呢你。哎，你这人怎么说话呢？你还好意思问我怎么说话的？那你看看你老公在你车上吗？有人。哎，不是，你跑哪去了？你还好意思问我跑哪去了？你一上车你就跑了。我问你，你是不是故意想把我扔了呀？然后再重新找一个？哎呀，没有的事。没有的事。哎呦我的妈！赶紧回来接我，快点的。哎，我挣的钱凭啥给你妈？我妈生的孩子凭啥给你sinh？我妈做的饭凭啥给你吃？那女人不都这样吗？就你妈矫情。男人不都是挣钱养家吗？就你不行。有人。给她也行，但是我希望你妈能像我一样孝顺我妈。我也没见你孝顺呀，你下班就是打游戏，饭都是我奶奶给你端。我妈嫁过来了，就把孝心外包给我妈。你这么大的工程，我妈可承包不起。你说你牙长得挺齐，怎么光说漏风的话？我。哎，老婆，刚才看什么了？哦，我在用陌陌聊天呢。哎，对了，你弟弟不是还单身吗？你可以让他上陌陌试试呀。给你看看。这么精彩的视频，当然要跟对象一起看。在陌陌，好多性格好、颜值高的单身姑娘都在找伴，只需简单回应，就能越聊越投机。赶紧去认识，脱单就这波了。陌陌真不错。给。姐夫，我怀孕了。跪下！干嘛回事？我不知道呀。她都说她怀孕了，你还说不知道？你怀孕了，和我有什么关系啊？姐夫，我怀孕了，别在我面前抽烟。哎呀，一天到晚就知道攻，明天早上就去离婚。什么？离婚？你别笑。这个证是无限期的，不用年审的。你以为你想离就离？此证在手，所有权终归我所有。上楼回家。咦，还真以为我收拾不了你啊？牛逼！你以为这证是白拿的？如果不是亲眼所见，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有人。老婆，我错了。怎么啦？我藏钱了。藏哪来？藏，你别笑。藏这里了。还有吗？没有了。哎，老婆，你别生气了。我在京东给你买了苹果16，京东苹果双12到期10年后最后一波优惠，有500惊喜券，还有1句换新补贴，国行正品，全国联保，关键是现货直发不用等。买苹果首选京东。我警告你，下次再敢背着我藏钱，都别打。哎呦我的妈！有人。
老婆，我求求你，让我上客厅睡一宿吧。不行，我实在是受不了了，受不了也得说，上床睡觉。你别笑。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吗？哎呦我的妈！有人。老公，我出门啦，拜拜，拜拜，拜拜。别个爸爸呀，别！等我有钱，我第一时间换了你。哎呀！老婆，拜拜，拜拜，拜拜。哎呦我的妈！我的妈！拿来吧你！妈，好白菜被猪拱了是什么意思？就是形容两个人的长相不匹配，比如我跟你爸。你不是老虎吗？什么时候变成猪了？你会不会聊天呀？不会聊天别硬聊行吗？难道你是白菜？你说呢？那你还要感谢我爸呢。我为啥要感谢他呀？我凭啥要感谢你爸呀？再好的白菜没有猪拱也会烂在地里，更何况我爸还是一头好猪呢。哎呦我的妈！给我滚一边去吧你！有人。我是有老婆的人，我这一辈子只爱我老婆一个人。别亲我，我不是那么随便的人。摸我手干嘛？我的手是专门用来疼我老婆的。你别笑。哎呦我的妈！有人。哎呦！有人。哎呦我的妈！月亮的只眼，和你谈谈我是如何熬过的这些年啊！我的腾胸快天下呀！我要吃小龙虾，没问题，我马上就去给你买。队长，加麻、加辣、加啤酒。哎呦我的妈！知道了，讨厌。雨烟绵绵下的步，望着走过的草地，要崎岖要平静。你钱了，看着你的眼睛，如果不是亲眼所见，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一路上要面对阳光，人生的沉默在。没有老婆像老婆，
娶了个老婆个子才1米多，这位大哥你别吓我，就这都花了8万多。从来生死都看淡，专和老婆对着干。开始啊！终于没来啦！你打我噻！你打我噻！你打我噻！打不打？不打，打不打？不打，打不打？打，哎呦我的妈！打不打？不打，打不打？打。哎呦！换人！翻过了一座山，越过了。打不打？不打。打不打？不打。打不打？打。哎呦牛！打不打？不打。牛！打不打？打。哎呦牛！打不打？不打。牛！打不打？哎不打。打不打？打。等一下，怎么着？哎呦牛！牛！哎呦牛！哎呦我的妈！老公，你怎么回来了，老公？我怎么回来了？啊，谁在我们家卫生间洗澡的呀？隔壁老王。隔壁老王啊，他为什么在我们家洗澡啊？他家热水器坏了。他家热水器坏了。哎，你干什么去，老公？王姐，王姐，不好意思啊。你们女人一个月用卫生巾的钱，比我们男人一个月抽烟用的钱都多啊。我能找个不抽烟的男人，你能找个不来大姨妈的女人吗？啊？啥也不是。有些男人啊，没有老婆的时候想老婆，有了老婆吧嫌弃老婆，怎么的呀？啊？他来了我还能倒立憋回去啊？更可气的是，生儿子生女儿还怨我们女人，怎么的呀？你们哪里种西瓜还能长成土豆了？啊？你看你一天不挨揍就急痒痒，是不是？把我的梦想就到了303，我台上的1日3餐，熬一锅时间呐，嚼一口从前。我忽然想念自己曾经发红的少年了，我爬上了屋顶，给月亮递根烟。你谈谈我是如何熬过的。我要吃大闸蟹，没问题，你会就去给你买。记得啊，加码、加辣、加啤酒。知道了。哎呦我的妈！哎，我给他看什么？我在看电视剧《淮水竹亭》，本剧讲述了神火山庄大小姐东方怀竹和面具团老大王权红叶大战南锤妖皇的故事。哎，等一下！哎呦我的妈！有人。哎呀！你别笑。哎呦我的妈！这是高手！哇，这是高手，这是高手！
有人加班是吧？哎，好嘞，好嘞，我马上到，马上到。喂，王哥，哦，我家水龙头坏了，你来修是吧？啊，好好好，那我等你啊。哎，好嘞。哎，老板，今晚我家临时有事，加不了班。哎，行，明天加，明天加。哎呦我的妈！看什么呢？看什么呢？拿出来，拿出来！有人拿这个结婚证在这看一下午了，看什么呢？我看什么都到期。找到了吗？上面没写。那怎么办？这什么？我该做饭了。哎呦我的妈！你别笑。我老公要是背叛了我，打死我都不离婚。什么能过就过，不能过拉倒。哼，我要是离了，那我这么多年不就白费了吗？他要是想喝酒，你就让他喝；他要是想抽烟，你就让他抽；他要是想出去打牌，你就让他打；他要是夜不归宿，我也不管他；他要是想好好过日子，他就是我亲爱的老公；他要是不想好好过日子，那他就是长工。我有什么好跟他吵的吗？你别笑。我把自己照顾好，等他老了以后，把他往轮椅上一放，哎，下雨天呢就推出去晒晒太阳，下雪天呢就推出去放放风。有人，他要是饿了，就给他脖子上套个大饼，让他慢慢啃。冬天呢给他穿个短袖，夏天呢给他穿个棉袄，反正呀他也跑不了。哎呦我的妈！有人。哎呀，这是高手。有人。哎呀，这是高手。今天抽，明天抽，黑白无常伴你抽。早上抽，晚上抽，迟早住进 ICU。抽了一包又一包，医生拿你也没招。抽了一条又一条，自己走下奈何桥。叫你戒烟不戒烟，迟早离开人世间。你说完了没有？抽啊，抽啊！到时候你的财产我妈收，你人一躺物一盖，全村老小等着吃你的大锅菜。哎呦我的妈！有人。这你别笑。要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吗？我不嫌弃你，你还嫌弃我啊？真是吃两天饱饭不知道自己是谁了。哎呦我的妈！老公，给我取13000块钱回来。哎，好。回来啦？钱呢？给，这是5300。这是5000，一共13000，没问题吧？没问题。那我做饭去了。哎，等一下。怎么了？给你100小费。谢谢老婆，谢谢老婆。有人。你别笑。Angelina, baby, please, please, baby. 哎呦我的妈！
哈哈哈哈哈哈！